苏州，是苏州的瑞士肯金。我当年是想，不好意思啊，这个多月我想第一件事，首先我在哪看花旗，然后联络感情，特别是我们一个不断的血脉亲情，对，这是百多年的，完美的感觉带我们来到这里，没错，这是116年，第二个目的。